大家好，我是第11分区台北大风堂扶轮社24-25年度社长Jason。我的职业类别是冷气空调业。那我从事冷气空调已经有20年的经验。那主要的营业项目有冷气销售、安装、维修、保养。那同时也是台湾三洋电机长期配合的协力厂商。那我的扶轮社台北大风堂扶轮社的名称是取自于一代大师张大千在四川的堂号。大风起兮云飞扬，辉煌广阔的气势，象征大风堂气象万千的精神。那我们的扶轮社员呢，都是来自各行各业的专业人士。那我们也希望说，经由每个人的职业服务，可以在我们社区服务以及社员的职业服务之间，能够发挥很好的服务精神。希望有更多的新社员能够加入我们，欢迎你。